我是Hackerism 的创办人，然后今天要分享的主题就是怎么让有限的资源激发自己的创造力。那我会先稍微介绍一下Hackerism， 我真的没办法靠黑人。然后之后分享一下我的创作的故事，然后从故事中当中可以分享一些我觉得为什么有时候资源上的限制不是一种阻力，反而是一个助力。Cake resume 这个的 slogan 就是 making your resume a piece of cake。 那它意思就是说我让履历变得简单，而且变得生动有趣了。我没有提供自式的格式，就是英文笔啊，没办法，就真的没办法。就没有提供固定格式，要使用者一定填什么。那我提供50个履历模板，然后你可以拖拉，然后排列组合出最能够呈现个人特色的页面，有点像一页式的个人网站。那这个其实我一开始想到，其实跟焦点有点像，就我想要做一个线上的平台，是帮助很多人可以在网络上达到个人品牌，介绍自己。好，那接下来分享一下我的背景。那我是就我大学毕业以后，当兵一年，工作一年半，然后在去年3月开始创业。所以其实我可能就你看起来还要年轻，我现在是25岁。然后从大学开始，我是台大资工系毕业的。那我从大学的时候呢，就自己学网页开发，然后做了一些产品，大部分都失败了。一直到我当兵的时候，做了第一个有点成功的 App， 叫做国军互助回报 App。那这 App 的概念很简单，就我在当兵的时候呢，就阿兵哥他们平常都要按照休假都要按照3餐回报自己的地点，然后还有在做哪些事情。所以我就做一个打卡 App， 然后有一些情境，然后阿兵哥很快速点一点就可以回报。那最不一样的地方是说，我会把这个讯息转成简讯，传给军中的长官，因为军中的长官没有网络，不能用智能手机，他只能接收简讯。对，所以这个是这个 app 特别地方，然后因此还算蛮成功的，有很多媒体报道的驻军司令的表格。但我要分享是说，要做出这个 app 啊，其实它不难。那但是因为我在军中，我没办法，我不会写 app， 然后我也没有时间学习，也没有网络可以用。所以我就花了1-2个多月，然后利用周末去拜访我大学的朋友，我然后就跟他们说我有个点子，你们可以帮我做。那最后找到3个人，一个帮我写 app， 一个做网页，一个帮我设计，然后他们很快，大概1个礼拜就把它做出来。那这对我来说是第一次，算是跨出自己的舒适圈去寻找别人的帮忙。因为以我一个就写程式的背景，对我来说最简单的就是，我可能买一本 app 的书看一看，然后2个礼拜后就把它写出来。可是我现在却是花了很多时间去拜访人，然后去说服他们来帮我。那我觉得这是一项在创业过程中非常重要的能力，就是怎么样去寻求别人的协助。那很多事情是没办法靠自己一个人做的，就是懂得怎么找别人帮忙，这是需要学习的一件事情，然后也需要勇气。有限资源可以迫使你，就是去做这件事情。分享 Steve Jobs 的一句话，他说：“很多人就从来没有试过怎么样变化去寻找别人的帮助。那有时候这就为什么你看到别人很成功，就是因为有时候是因为他们更有勇气去找别人帮忙。”在我退伍后，我就加入一家新创公司工作。那在业余的时候，我还是一直想着，怎么样去如何可以做起来，能够让很多人用。我就想了 Cake Resume 这个 idea， 然后我那时候就用业余时间一边学设计，然后一边写程式，做出第一个版本。所以你看到这个第一个Cake Resume 的样子，就那时候还没有很厉害的功能，然后页面做设计的，所以也算是我第一个设计的作品。对，那做完以后呢，我就试着要开始宣传嘛。那中间接了一些，就是说，就因为资源非常有限，必须要用一些比较拐弯抹角或者比较奇怪的方式，
先知道这个产品。像第一个，首先我英文不是 native English speaker， 所以我的英文都需要别人帮我认识过。对，所以你看到这个上面英文呢，是有人认识过。但一开始我找到身边朋友可以帮我认识，然后我也不太想要花钱去找人帮我修改我英文，所以我就想到一个方式，我就去国外有个网站叫 Reddit， 就相当于是美国的 PTT， 然后它上面有个叫 Translator 吧，就很多那种什么翻译的人在上面，然后就播一个文章说我做一个网页，然后但我英文不是很好，有没有人可以帮我把我的英文改成更好的英文，然后就真的很多人帮我，然后所以有这英文，然后网站重新更新一下就可以开始 promote。 那 promote 其中的一项就叫做 SEO， 就是搜寻引擎优化。我要怎么就想让假设网站上我有很多跟履历的关键字有关的内容，那它就更容易被别人搜寻到。所以我那时候就让跟履历还有职涯相关的文章，那都是用英文的，那就是来做搜寻引擎优化。那一样就我不是很厉害的，就是履历的专家，然后我也不是很会写这些文章。那我要怎么用很有限的资源去弄出这些文章呢？所以我就找到一个国外的平台叫做 Fiverr。那 Fiverr 这个平台很特殊的地方就是说，它上面所有服务都是5块美金，就每个人都可以提供服务，然后就收5块美金。那很多人是提供是说，我帮你写一篇文章只要5块美金，所以我那时候你看 Carrison 上面的前十几二十篇文章都是从 Fiverr 来。那5块美金会有很多问题，因为呢，我一开始买几篇文章，然后我就拿去 Google 一下，发现他们都在抄袭，对，就是他70%内容都抄过来。但是为了克服这个问题，我就首先我请对方重写，然后另外就是说我之后在请别人写文章的时候，我都会把这些细节尽量规划清楚，然后可能跟 curation 有点相关，那别人就很难抄袭，对，所以就是用这种方式先把前面的文章累积出来，那这会达到我要的 SEO 的效果。虽然说这文章品质还是很差，但是未来有时间以后，我可以慢慢再把这个文章重新改写。像我现在有一个朋友，他就是英文很好，他就帮我把所有的文章改写，那我可以把慢慢本来没有的那30%-40%的就是品质，把它慢慢补齐。好，那最后就是有限资源迫使我自己来，很多事情都是自己做。我从去年3月创业到现在大概10个月，然后现在使用者大概有3万人，然后上面有大概800多个职缺，所以现在也开放让企业在上面增产。那这些东西就是到现在团队就是我一个人，因为我没有很多的资源，我也没办法去害人，所以很多事情都必须要自己做。就算我会开发，但是同时我可能要学设计。虽然我一开始跟一些 freelancer 合作，但因为我就没有资金了，所以我就等于就我自己去学，然后去透过合作过程去让自己进步得更快。所以像这个图片是我新产品，然后这页面就由我自己设计的。然后像行销或者是经营粉丝页、客服email campaign 等等，这些都是自己学。那我觉得这时候有限的资源真的就是你可以把它看成就是一个很大的动力，因为要去学任何一个东西，或者是你要跨出自己的舒适圈，其实没有那么容易，就是你要有很大的信心，然后很大的毅力才有办法达到这点。那大部分人是没有，就我也不会有这样的毅力，比如果我有人可以帮我，那我去学，但是因为我没有，所以我必须要自己去学。那这也让我就是学到很多技能，很多是我本来没有想到我可能会学会的东西。好，那最后我分享一句我的座右铭，叫做 "Premature optimization is the root of all evil"。这是 Donald Knuth 讲的。Donald Knuth 是就是电脑科学里面一个很厉害的人。那他这句话的中文就是说，过早的优化是万恶的根源。那我个人的解读就是说，永远都想着怎么用20%的资源，
就可以达到80%的效果。就算你资源很充足，你都应该要避免自己就滥用自己的资源，而是说我能不能用最快的方式去验证一个想法。那等这想法是行得通的时候，未来还有很多的时间可以慢慢把这就是缺少的20%再慢慢补齐。就是这样子，谢谢各位。